今天遇到一件特别奇怪的事情，下午刷手机的时候，准备点开一个视频，手指却鬼使神差地滑向了另一个。你们有没有过那种情况？和朋友聊着天，脱口而出一句话，说完才意识到，这句话好像不是我想说的。那些瞬间，你是不是会愣一下，心里泛起一个奇怪的念头：我刚才到底是自己想做，还是被什么东西推着走的？其实神经学家早就做过实验，你做的每一个决定，无论你觉得多么随心所欲，多么自由意志，其实都是你的大脑在几百毫秒甚至几秒之前就已经计算好的。本视频耗时1秒钟，时长40分钟，你可以点赞、收藏，准备睡觉。让我们一起走进大脑的深处，去看看那些你从未察觉的秘密。我们需要先弄清楚一件事：大脑到底是怎么做决定的。很多人可能会觉得做决定是一件很简单的事，我想喝水，我就去倒水；我想看书，我就翻开书，多么自然，多么自由。但神经科学家告诉你，这个看似简单的过程，实际上是一场极其复杂的电化学风暴。让我们从最基本的说起。你的大脑大约有1000亿个神经元，这是什么概念？如果把每个神经元都比作一粒沙子，那么你的大脑里装着相当于2勺沙子的数量。而这些神经元之间，每时每刻都在通过电信号和化学信号进行着疯狂的信息交换。一个神经元可以与上万个其他神经元建立连接，所以你的大脑里实际上存在着一张比银河系里星星数量还要多的连接网络。现在，当你要做一个决定的时候，发生了什么？比如说，你站在冰箱面前，考虑要不要打开它，拿一块巧克力。这个瞬间，你的大脑里发生了什么呢？首先，大脑的不同区域开始活跃起来。内侧前额叶皮层会检索记忆，上次吃巧克力是什么时候？好吃吗？被外侧前额叶皮层开始计算，如果吃会怎样？如果不吃会怎样？伏隔核开始释放多巴胺，给你一种想吃的欲望。而岛叶皮层则在评估风险，吃了会不会胖？会不会后悔？这些区域彼此交流，互相博弈，最终形成了一个倾向。这个过程会持续大约几百毫秒到几秒。而在这整个过程中，你的意识，也就是你觉得那个在做决定的我，其实一直在旁边旁观。真正做出决定的是那些无意识的神经活动，意识只是在结果出来之后被通知了一声：哦，你决定吃巧克力了。你感受到的那个想要的冲动，其实是大脑已经完成计算后的信号，而你误以为那是你的想法。这听起来可能有些难以接受，但这就是过去几十年神经科学研究反复告诉我们的真相。利昂纳哈姆做出了一个决定，在2008年的那个经典实验里，他可以自由选择按左手还是右手的按钮。结果发现，在他意识到自己的选择之前，大脑运动皮层的活动就已经开始准备了。这个准备活动比他的主观意识早了大约 0.5 秒。0.5 秒听起来很短，但对于神经信号来说，这已经是一段漫长的时间了，足够大脑完成它那场复杂的计算，然后把结果呈报给意识。这就是著名的哈姆实验。它像一颗石子投入平静的湖面，激起了科学界对自由意志的重新思考。从那以后，类似的研究层出不穷。脑电图、功能性磁共振成像、单神经元记录，每一种技术都在告诉我们同一个事实：大脑的决定先于意识产生。我们的选择很可能只是一个被提前计算好的结果，但这不意味着
我们的人生是毫无意义的。相反，当我们真正理解了这个过程，我们会发现一个更加奇妙的世界。让我们继续深入，去看看大脑到底是怎么计算的。你可能会好奇，大脑是怎么做到提前计算的？它难道有一个隐形的计算机在里面运算吗？答案是，你的大脑本身就是一台预测机器，它每时每刻都在根据过去的经验，构建一个关于世界的模型，然后用这个模型来预测接下来会发生什么。这个过程有一个专门的名字，叫做预测编码。想象一下，你现在正坐在家里看着窗外，阳光透过窗帘洒进来，鸟儿在枝头鸣叫，你觉得这一切都是看到的，对吧？但神经科学家告诉你，你的大脑并不是在被动接收这些信息，相反，它每时每刻都在猜测下一秒会发生什么。当你的感官器官把信息传送到大脑时，大脑并不是简单的记录下来，而是把这些信息和它之前的预测进行比较。如果两者一致，大脑就会忽略这个信息，因为它已经在意料之中。如果两者不一致，大脑就会提高警觉，把这个信息标记为重要，然后仔细处理。这个过程快到不可思议。你以为自己看到的是一个稳定连续的世界，但实际上，你的大脑每秒都在进行着数十亿次的预测和修正。现在，当你要做决定的时候，预测机制是怎么运作的呢？大脑会根据你过去的经验和当前的情境，生成各种可能的行动方案。每一种方案都会根据大脑学习到的因果关系，推测出可能的结果。然后，大脑会给每一种方案分配一个预期值。这个预期值由几个因素组成：可能的奖励有多大，风险有多高，过去类似决策的结果如何，当前的生理状态是什么。所有的这些信息都被压缩成一个数值，数值越高的方案被执行的可能性就越大，而这个计算过程完全是在意识层面之下进行的。等你意识到自己做出了选择的时候，大脑已经把所有可能的方案都筛选了一遍。你感受到的那个想这么做的冲动，只是最终胜出的方案向意识层面的汇报。打个比方，你的大脑就像一个超级计算机，它在后台运行着无数个算法，这些算法同时处理着你的欲望、恐惧、记忆、情绪、当下的情境，然后吐出一个结果，做 A， 而你坐在电脑前，看着屏幕上弹出的对话框，建议做 A。 你误以为这个对话框是你自己想出来的，但其实那只是计算机运算完毕后的输出。这就是大脑的预测机制，它让我们的决策变得高效、迅速、适应性极强。如果没有这套机制，我们每次做决定都要从零开始分析，那我们可能永远都做不出选择。但这套机制也意味着，我们以为的那个自由的决定，实际上是受到了太多我们无法察觉的因素的影响。说到这儿，你可能会有一个疑问：如果大脑已经提前计算好了决定，那意识是干什么用的？意识不是做决定的吗？答案是，意识可能不是做决定的，而是解释决定的。这是一个非常有趣的悖论。我们以为意识是主角，是导演，是那个拍板定案的人，但实际上他可能只是一个新闻发言人，在事情发生之后，负责向观众解释发生了什么。神经科学家安东尼奥·达马西奥提出了一个躯体标记假说。他认为，决策过程并不是一个纯粹理性的计算，而是在身体的情绪和感受的参与下完成的。比如说，你面对一个选择，一份稳定但无聊的工作，还是一份充满挑战但风险很高的工作。纯粹理性的分析，
你可能会列出一个长长的利弊清单，但最终让你做出决定的，往往是一种说不清道不明的感觉。这个感觉，达马西奥称之为躯体标记，它是大脑根据过去的经验给特定选项贴上的一个情绪标签。当你想起那份无聊的工作，你可能会感到一阵轻微的无聊和压抑；当你想起那份有挑战的工作，你可能会感到一阵兴奋，但也有一丝焦虑。这些情绪反应是在你意识层面之下自动产生的，它们会拉动你倾向于某一个选择，而你意识层面感受到的就是我觉得这个更好。你以为自己是在理性分析后做出了选择，但其实是情绪在背后悄悄拉动了天平。现在让我们再深入一点，意识到底是什么？哲学家大卫·查尔默斯提出了一个著名的概念——意识的难题。也就是说，我们可以用科学解释大脑的运作机制，可以解释神经元怎么放电，怎么传递信号，但我们无法解释为什么这些物理过程会产生主观体验。为什么当你看到红色，你会有一种看到红色的感觉？为什么当你疼痛，你会有一种疼痛的感受？这个问题至今没有答案，但这不妨碍我们去理解意识在决策中的作用。根据很多神经科学家的观点，意识在决策中扮演的角色是叙事者，他在你做出决定之后，负责给你自己的行为编造一个合理的故事。一个经典的实验说明了这一点。心理学家丹尼尔·韦格纳让参与者在一个特定的时刻按下按钮，但在这个过程中，参与者被问到一个问题：你为什么选择现在按？结果是，人们会为自己的行为编造各种理由，比如说，我觉得时机到了，或者我就是想按了。但实际上，按下按钮的时间完全是由实验者事先设定好的，参与者的理由只是事后编造出来的。这个实验告诉我们，我们的意识非常擅长为自己找借口，它会把一个已经发生的决定包装成一个理性的、有目的的选择。我们以为自己在深思熟虑后做出了决定，但其实是决定已经做出，然后意识来给它打补丁、找理由。这听起来可能有点可怕，